好，那这边我就继续讲喽，已经20分了。好，那接下来讲到 prototype 的东西。那 prototype 的东西我也会讲稍微快一点点，因为我们到后面的时候不太会运用到 prototype 的地方。那第一个的话就是讲到的是 prototype 是动画要素。那动画要素有三种，就是你要先找到一个触发的区域，然后接下来你要选择你的触发的方式是什么，那你最后会有一个触发的效果。比如说，我今天选择的这个触发区域，然后会是这个圆形的区块嘛？那我触发的方式呢，是透过点击这个圆形的区块，然后去切换到这个它图片这个效，切换到最后这张图片。那我们直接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好了，这是前阵子蛮红的那个 Pocket，你们可以透过就是 Figma 很快去做出来一个 Pocket 的效果。那这个的话就会是它的一个简单的调整方式。那我们可以切换到 prototype 里面来看，就会看到在这个 pocket 里面呢，它就会是我选择这个区块，然后我把它连接到了下面的这一张这个图片，然后是一个 while pressing，也就是当我在左键按住不放的时候，它才会切换到那张图片。下一个部分，那所以在动画设定上面的时候啊，有几种方式。第一种的话，我们是脱曳设定。当我们去选取到了一个物件中，它左侧这边会多出现一个小型的圆点。当我们 hover 上去的时候啊，它就会变成是加号。那你就可以透过像这样子的拖拉，然后可以去把它连接到下一张画布上面，那你就可以去完成一个动画设定。那侧栏这边呢，就会有一些更细节的一些动画设定，譬如说我把它连接过去。那旁边这边呢，它就会有，譬如说，我这边所选择的是我点击了之后，它就会导览到下一张画布，这会是这个意思。那点开之后还有很多嘛，我是在滚动的时，在拖动的时候，然后我滑鼠放上去的时候，滑鼠在点击的时候，或是我使用键盘的时候，或是我滑鼠里面进入离开等等之类的这些东西，它都可以去做一些很细节的一些动态的侦测跟调整。那后面啊，还有它所用的animation 是什么？它动画的方式，你比如说它是一个溶解的一个感觉，或者是我们使用非常强大的一个叫做 smart animate，然后它是移入 movie，或是 move up，或者跑出去。那这些东西呢，它都会，比如说它移进去、移出来，也有很多方向上面的这些调整。那下面这边都可以去做一个小小的预览。那这边的东西啊，就可以大家可以再去试试看。但简单就是你去选择了动画之前的一张画布，然后在里面连接到你动画产生之后这张画布，那它就可以去通过这种方式去把这些动画给连接起来。那剩下的就会是你去调整它动画里面的这些参数是什么。比如说我们还没有选取到任何东西的时候啊，你可以去调整，比如说它最后预览的方式啊，或者是预览什么样的尺寸。比如说，我想要最后它预览的尺寸啊，是 iPhone 多少，或是它是 iPad，或者它是Apple Watch 等等的。你也可以去自行的去使用，就是它的客制化的尺寸也都是 OK 的。或它背景的颜色，那就是为什么你们之前在看到部落格里面那个区块，它背景颜色会是橘色的，就是因为我从这边去把它调整成橘红色的一个颜色。就这边就快速的带过。那这边的话，我们就先看到第一个常见的效果，就是 overflow scrolling。那这个东西它不需要去设定太多的东西，那它只要它原本是 frame 的话就可以去做设定。那 overflow scrolling，当我们去选择到了一个 frame 里面包含了很多个东西之后，再切到 prototype，那就可以看到在这个区块里面就多出了这个效果。那目前是预设都是 no scrolling 的这个效果，然后我们把它切换成。它是你看你是要水平的还是垂直的？那我现在先把它选择成水平的。它这边就跑出一个小小的东西，就代表说，你要可以去做滚动的话，外层的框框要比内层的物件还要窄。那我们可以稍微的把它调小一点。比如说，我想要让它可以在这个霓虹的这个区块去进行一个滚动的一个感觉。好，那我们利用就是click content，然后把它给解，把它给裁切起来。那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透过，
那就设定好，它就可以去做进行左右滚动的一个效果。再来啊，它有常见的一个效果就是 hover，也就是把滑鼠移上去之后，它会去做一些改变，这很常看到嘛，就把滑鼠移到按钮上面去的时候，按钮可能会变亮、变暗，或是改变它的造型等等的。那旧方法是什么呢？旧方法就会是我们这边已经先直接做好了。旧方法就是当我 hover 上去的时候，它可能会有些样式上面的改变嘛，就像这样。这是旧方法，它用的方式呢是就是一个叫做while hovering，然后跟一个跟使用叫做 open overlay，也就是 open overlay 的意思就是把这个图层啊，把它覆盖在原本的图层之上。这就是 open overlay 的一个方式，就是用这种方式来去模拟出它就是hover 这个效果。那 Figma 有一个 beta 版的功能，这是需要去做申请才有办法使用到的功能。那这个功能它就是叫做 change to 的一个功能，就你可以在 beta 就是你在 beta 里面就可以选择change to，它就可以在选择这个 variant 里面，然后去使用 change to，就可以变成说我把这个 components。在 hover 的时候会变成另外一个 component，在原本的这个 variant 里面就设定好了。就这边的效果呢，就变成这样，它就变成是一个更弹性更高的一种方式。比像这种效果，像这种效果，它调整的方式其实动画的过场方式效果其实没有到那么多。那下面的这种过场方式效果，它就可以调整非常丰富，它就可以看到这两个的滑顺程度是不太一样。这个方法，目前还不知道为什么还没有推成正式版，就是期待它推成正式版，就会省掉非常非常多的这些步骤。好，下一个就来进行的就会是 overlay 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效果，譬如说啊，像按钮的地方啊，我们也可以去设定 overlay。对，我们先从一个比较简单啊，就我们去点击的时候，它会去产生出就是跳出这个 model 的话，那就是 unclick，然后一样是 open overlay。那我这边就直接设定它是会直接出现在垂直置中于这个画布中间，对，就是它的 centered，就是它会直接出现在垂直置中的画布中间，或者你希望它出现在左边或下面，上面左边或是下就是下面中间，这都可以去做一些更细微的调整。那下面这边呢，就有个，就是你点击外面之后会回复到原本的画布，或者是你可以去新增。当这个 model 跳出来之后，它会去多出一个背景的一个遮色片的一个感觉。你直接给大家来看一下效果，就变成是我点击了之后，就产生像这样的一个效果。那我点击外面，就会回复到原本的页面。那下一个呢，我们就会产生比较细节的设定，叫做 smart animate，也就是当我们去smart animate 算是我觉得在做动画的时候，大家可以去特别去进行尝试一个地方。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因为 smart animate 它可以去做，它可以去自专有名叫做自动补间，它可以去把两个画布之间的变化，它可以透过非常滑顺的一个效果可以去产生出来。什么意思呢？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这两张画布。我希望当我去滑动这张画布之后，它会产生出第二个画布。我先来看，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会长什么样子。如果它滑动的时候，它会产生像这样，滑动回来，它会回来，它会产生像这样子，慢慢消失，慢慢不见，然后它会就是旋转跟慢慢不见的这个效果。这个就可以透过 Smart Animate 做出来。然后我的触动方式呢，是透过我在拖移这张卡片的时候会触发。那为什么可以做到这种效果？这种效果就是我在 undrag，就是我在拖移的时候，然后这边原本我把这个稍微加一点点回来，这张卡片呢，原本在上一张画布的时候其实就有了，它只是我把它的透明度改成是0%。那下一张画布这边，它其实也有上一张这张黄色毛毛的画布，那我一样也把它的透明度调小，所以。
哦，就是 Smart Anime 它做了什么事情？当我去拖动这张卡片的时候，因为我是把这张卡片跟这样啊，把这张画布跟这张画布连接在一起嘛，所以当它去拖动了这张卡片的时候啊，它就会慢慢的消失不见。第一个，它是会慢慢消失不见，它会从它的透明度100% 变成是0% 嘛。然后接下来它要做第二件事情，就是它会旋转，它会去进行旋转跟位移，然后所以它会是。用旋慢慢旋转到那个位置，慢慢从这个位置旋转到这个位置，然后变成0%，然后它是从慢慢从这个位置旋转到这个位置，然后也变成0% 变成100%，所以才有刚刚那种看起来很滑顺的这个过程的这个效果。好，那最后一个 prototype 的东西要跟特别跟大家讲的就是，我觉得最赞的地方就是它的 prototype 可以加入 GIF 档。什么叫做可以加入 GIF 档？就像这样，它在 preview 的时候，它假如说你里面这张填满了图片啊，是 GIF 档的话，那这张图片它就可以在 GIF 就是在 prototype 的时候，它可以就是真实的给播放出来。我觉得这个是超棒超棒的一个效果。对，你要怎么找到这么酷的这个酷东西呢？你在后面的地方来跟大家讲到下一个部分。不是这个下一个部分，然后真的下一个部分，也就到 plugin 的部分。我先直接跳过前面的东西，我先讲这个东西。plugin 是我觉得在Figma 里面它非常蓬勃发展的一个东西，就大家会很蛮热衷在就是在设计Figma 的 plugin。那 plugin 是什么？它是一个外挂，它不是 Figma 原本里面有功能，但大家去写了一些。其他的程式，大家可以在 Figma 里面进行套用跟运作。对，如果说你要在你的设计的档案里面去加入一个 GIF 档的话，你可以就是开就可以去找到这个叫做 GIFs 的这个 plugin。我等一下再讲一下怎么去找到 plugin 的这个东西。那我用刚刚最前面所讲到就是快速选取的这个就快速搜寻的这个功能，就是 Command 加上斜线。然后我这边就直接打上 GIFs，我就可以很快速的去开启这个 GIF 的 plugin。然后当我去找到这些 plugin 之后啊，你要把它加进来，就是你就可以先去随便选，我先点选一张，让它载入需要一点点时间。哦，载进来。唯一困扰就是它会出现在一个我不知道会出现在哪里的地方。然后进来，进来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下面这边呢、啊，会显示说它是 GIF 档，就代表说它就是会动。那你可以把它点开它的参数，你可以在这边去进行它 GIF 档的预览。然后在这个地方啊，我们就会就可以去套用这张 GIF 档。那如果说你今天去画了一个其他的图形。比如说，我今天画了一个星星，我想要在这个星星里面去填满这个 GIF 档的话，我要怎么办？这前面我们其实稍微提到过，就是我们要可以去复制它的这个样式嘛。那复制的样式就一样是 Command Option 加上 C，那我们就可以再把它贴上 Command Option 加上 B，它就可以贴上这个猫猫的这个 GIF 档的 Fill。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呢，然后来去把你的 GIF 档可以去贴到这个上面去。但如果说你是直接下载 GIF 档，然后透过 GIF 档这边去 choose 你的 image，可以从你的电脑里面去把这个 GIF 档给上传上来，这也是 OK 的，这也是没问题的。只是通常我会直接透过里面的这个外挂工具，如果找不到的话，可以直接就可以就可以就可以直接直接来去做操作。然后 plugin 要怎么下载呢？plugin 如果要搜寻的话，你要先安装，你才有办法去找得到。那你要先到一个我们叫做 community 的。这个地方就是我Figma 里面的一个社群。那你在左上角这边呢，可以先回到你原本的这个首页，那这边就会有一个 community，你会进到 community 的地方，然后你可以点选的是 plugin 的这个分类，然后你从这边呢，你就可以去搜寻就是 gifts。啊，就会找到是这个。外挂，那就可以点选安装，那它就会 install 进来。
除了就是在 community 里面，除了 plugin 之外，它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些档案。那其他这些档案，它其实都是大家可以去可以去尽情的可以去，就是可以去看一下其他人这些档案是怎么做的。就是说，像这些档案啊，他们基本上所有的授权全部都会是CC 4.0的一个授权，也就是你可以去免费的去修改、去编辑，全部都是 OK 的。但是你要需要去注明说你去使用了他们的这个档案，然后有没有去进行修改的这些步骤，就需要去做一个明哲注明。那如果说你对于 CC 4.0的东西还不太觉得还有一些不太了解的地方，你可以就直接搜寻 CC 4.0，然后你可以去找到 CC 4.0的相关的一些规范。那基本上在 community 里面的东西全部都是直接基于 CC 4.0的这个规范之下。对，你去自己搜寻之后，你就会知道在那个 community 里面到底有多少资源可以让你去做使用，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多，所以大家可以尽情的去看一下，大家都会把很多就是做得很棒的东西全部都丢到那个上面去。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讲到我会是第二个，我们可能之后会用到的 plugin，也就是 icon 的部分。那 icon 的东西啊，你也可以去找到，就是像这个 material design icons 啊，或者是你其他的 function icon 啊，或者你其他有想要比较喜欢的 icon 的这些外挂，也都可以拿来去再看。我自己个人比较常用的是这个 material design icons。那这个东西呢，它就可以打开之后，你就可以直接去做点击，然后它就可以去把你想要的这些 icon 给直接载入进来。它又加在一个我看不到的地方。好，对，它其实有加进来，对，它会直接加到里面来。好，那接下来的下一个 plugin 呢，是你一定会再去用到一些图片的东西嘛？那图片的这个 plugin 我比较喜欢的是这个 Unsplash。那 Unsplash 里面呢，它就会有蛮精致的一些图片。那它预先就已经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图片的预设集。那你可以，比如说我点选了一个 frame，然后我接下来去点击图片。它就会自动把这张图片给载入进来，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蛮方便的一个 plugin，所以你可以直接从这边搜寻，然后直接可以载入进来。下一个是我觉得真的蛮神的一个 plugin，也就是这个 Isometric。那这个东西它就可以去做出就是仿 3D 的一个效果。它就是会有一个透视的一个感觉。就是我点选这张图片，然后我想要把它变成是倾斜45度角的一个感觉，就变成这样。然后里面的东西啊，都还是可以编辑的一个状态，这就是我觉得它很棒的一个地方。还可以去进行叠加，你可以就是正45度加负45度。再继续叠加，就是没问题的。好，这边等我讲完之后，我们再进行 Q&A 好了。就如果还有时间的话，那它其实还有很多的 plugin，就是不一定是只有这些 plugins 而已，就是 plugins 会根据大家去所使用的，或者我们今天所要使用的这个面向不同，或者是使用不一样的 plugins，所以大家还是可以去自己去找你自己习惯的 plugins。那如果说上完今天的这个体验营之后，你还对 UI 更有兴趣了，或者你想要再自己去做出一些作品的话，我们最近会有开一个公开的活动，这其实已经稍微有点宣传，但还没有真正开始报名。我们在10月14号的时候，没记错的话。会在才会开才会正式开放报名。那这个的话，我们有分成 UI 组，然后程式组，或者是你要组队一起来参加这个比赛都可以。这是会有奖金跟评审的一个比赛，所以这个比赛，你可以让你去，如果说你就是上完了这个体验营，对 UI 更有兴趣，你想要去实做看看，真的去画出设计稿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的话，那你可以来参加这个 Live 2E 我们的这个
精神时光屋的这个活动。那这个东西啊，它就会有三，我们这次会有三个主题，然后可以让大家可以去画三个主题的这个题目，然后所以这个我觉得还不错一个可以去练习的一个机会。而且你画出来之后啊，我们分成 UI 组跟前端组嘛，那假如 UI 组画出来的东西是有可能会被前端组的人拿来进行实作，所以你有机会可以看到你自己的作品会被前端工程师给实作出来，所以我觉得是一个还蛮难得的一个机会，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就是来参加看看。我们会在11月的时候才会正式开始这个比赛，那我们10月中的时候就可以开放报名了，所以大家可以稍微关注一下。看更多的话可以在我们的就是六角学院的部落格里面会有相关的一些文章，那之后可以再请助教帮我们贴在就是Discord 里面的这个群组。好，那这边最后我要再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晚上的分享会，我们还有一个晚上的分享会嘛，还记得吗？我们在9点的时候会有个分享会，那为什么会设定9点这个时间呢？是因为我还要希望大家去做一个小东西，那这个小东西就是大家的一个自介的一个小卡。那我先切换到自介小卡的那个这个档案呢、啊，我额外的去弄出了一个档案，然后我是直接放在 community 上面的，所以大家可以直接在 community 上面可以直接找到这份档案，就是这份档案。那这个档案呢，你要去做使用的时候啊，哎，居然已经有人按爱心了。你去用这份档案去做使用的时候啊，你可以去按这边的duplicate。你按了 duplicate 之后，它就会自动把这份档案复制一份在你的 draft， 也就是草稿夹里面，然后大家就可以去进行操作来使用了。好，那我先回到原本的档案。那这个档案里面啊，我们要做的就是一张自介小卡。那这边会有一个使用的一个说明书。那这边的话就是，如果有稍微偷偷玩过的同学，就应该知道说，把这个说明的东西弄得非常的简单。基本上，你只要改左边的这一排东西啊，你只要改左边这边的东西，右边这边东西就会跟着一起去变动了。比如说你去改你的名字，比如说你其实叫做 David， 你可以看到右边的卡片，它就会跟着一起进行修改，所以你可以直接从这边来进行修改。然后改你的职位啊，改你的公司，改你的居住地点，然后改你的 hashtag 等等的。那你 hashtag 如果不想放那么多的话，你就把里面的这个 hashtag， 你就点到那个 hashtag， 然后把它删掉就好了。你就是可以把它删掉，或是把它隐藏起来都可以。就是你只要不想放那么多个的话，或者想要改变里面的顺序的话，也可以直接来进行就是左右进行调整。因为这边是套用我们那个 auto layout， 所以你可以直接调整它的顺序。那我先讲简单的，就是下面的这个部分呢、啊，这些文字就如果你要修改的话，你就是直接点击到这个文字，然后再进行修改。然后下面的这个连结也一样，就你可以直接去调整之后进行修改。那连结里面呢、啊，我有运用到，看一下这边还有没有套用，就我有套用了 prototype 的东西，就是我有放一个就是点开之后会，我是 unclick 然后 open link， 就你可以把你的社群的一些连结放在这个里面，这边是 OK 的，就你可以去放，然后或者是你不要放，你把这个删掉也是没关系的。然后或者是你想要看一下，然后上面这边还有一些隐藏的细节的一些调整，比如说你点到上面这一排之后，点到这颗星星，这颗星星其实可以去改变的，你可以去调整你别的星星的一个样式，它总共有三种样式，你可以自由去改变。然后我没有把两边做联动，就是你可以自由去找两边想要不一样的，也可以去改。那如果说你不想要用这个套件去做，你想要自己额外重新全部做的话，也都 OK， 就是你可以自己再重新做一个是没有问题的。包括下面这边的东西，你点到了这个区块，你可以看到右边这边我一样用了 variant 去做了一些可以去调整的一些变数，所以比如说你可以改变里面的形状，你可以去调整里面裁切这个形状，那或者是你可以改变它建成的这个颜色，这个是没有问题的。那
改编图片这件事情啊，就稍微复杂一点点，所以大家稍微看一下。就你只要改图片的话，就是你要先点击第一层的时候，你还没有看到任何东西嘛？你要点到第二层的时候才看得到，或者是你按着 Command 来去做点击的话，你就可以直接点到里面的那一层，那你就可以直接找到图片，然后来去直接从这边去修改这张图片。你可以从你的电脑里面去把图片放上去，或者是你是复制图片的这个样式，然后直接贴到这个上面来也是可以的。那这张图片是去背的一张图片，所以我其实放了一个背景的图层，然后跟一个上面的这张图片，所以你换图片是换在上面这个图层，然后下面是不一样的，这个就是我下面放的是另外一个效果的这个背景图层。那上面这张图片呢、啊，我是从哪边找的？我是一样是从Community 里面去找到了另外一份答案。你可以在 Community 里面呢、啊、去搜寻，比如说我是搜寻 3D， 然后找到第一个这个 3D 的就是 Illustration。里面就会有，你切到它 library 这边，里面就会有非常非常多的图片，你就可以拿这边的图片来用。那或者啊，你可以去找相关的一些像头像之类的一些图片，比如说搜寻 avatar， 然后你可以去找到你觉得比较有趣的一些图像，然后你可以直接拿来去做使用。或者是你想要用自己的照片啊，或者你想要自己画，这也是没有问题的。结束了。好，那后面的这个背景呢、啊，就建议大家使用的是 GIF 档。那之所以会使用 GIF 档，就是因为我们在 preview 的时候，它就可以看到后面的背景是会动的一个状态嘛，所以会希望大家可以去使用 GIF 档，可以去就是体验一下后面的背景会动。然后我觉得这个很炫炮的效果，而且可以看到我在头像这个背景图层啊，其实多加了一个背景模糊，然后跟一个blend mode 的一个效果，所以它其实会也会有稍微有一些些不一样的一些变动的一些效果。这个你可能去套用不一样的图片的时候，会有不一样的一个效果，所以大家可以去也可以再自己玩玩看。好，所以 GIF 的话也一样，就是你选取到了这个图层之后，找到 fill 的这个一样是找到 fill 的这个栏位，然后去把 GIF 档这边去做抽换就可以了。那抽换了之后，这边也会跟着一起抽换，所以大家可以自由的调整。那比如说换的时候，它就会跟着一起换。好，那旁边这边东西啊，就如果说有稍微玩过的人就会知道说，就是旁边这边东西我去做了一些些小心机，就是我这边的东西啊，也全部都会是跟你左边这边东西是联动的。例如说我这边去做其他不一样颜色的修改，这边其实也会跟着一起改，所以你做好了这一块之后，你右边这一块其实基本上就是也是跟着一起做好，你就可以直接的绘出来。那绘出的话，你是点选到你要绘出的图片，如果说你想，因为这边是给如果你想要分享到 Facebook 或是 Instagram 的地方，因为我们分享出去之后会多一张抽奖券嘛，那你分享就看你想要使用的是 Instagram 的这个版型，或者想要使用 Facebook， 看你要用哪一个，或你两个都想要分享也是没有问题的。就你选取了之后，然后你去看到右侧最下面，你要滚动一下，看到右侧最下面这边会有一个就是 Export， 那你就可以按下面这个按钮是 Export Instagram， 就按下面这个按钮之后，它就可以汇输出去。你两个要一起去做汇输也是没有问题的。那你要按快捷键也可以，如果都已经有附在上面给大家看。那后面呢，稍微讲一下要完成的事情有哪一些。那第一个呢，就是缴交刚刚前面所提到的这张自己的小卡。那我有提供那个模块给大家了，所以就是大家不用太担心，一定就相信大家是一定做得完。就虽然说只有给大家几个小时的时间做，但是应该是，假如说你想要直接照着模板做的话，一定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在分享会的时候要缴交，缴交的方式有两个步骤。第一个呢，是你要先贴到我们等一下给大家看的 BigJam 那个档案。第二个呢，是你要在我们的那个试算表里面去
贴上你这个档案的这个 link。 那要怎么贴档案的 link？ 就当你去做完了这份档案之后，然后你可以去做 share， 然后去做 copy link， 那这样子的话就完成。那记得上面的这个选项稍微去做一下调整。最好是大家可以开，因为我现在因为这个档案这个 team 的权限的关系没有办法开，就通常这边应该是可以有一个就是 can edit 的这个权限，那尽量开到那个权限给我，这样我可以看到比较多的一些东西。然后开完了这个权限之后呢，去点选 copy link， 那就再把这个连结贴到我们在 Discord 里面所提供的那个试算表，那就可以了。那这是第一个步骤。那第二个步骤，那就会变成是说你要贴到 FigGen 档案。就比如说我今天已经做完了嘛，比如说这边就是用你的完稿，做完了之后你就复制起来，然后到这个档案里面，这边是一个 link， 所以大家是可以去做点击的。点击了之后打开的档案，或是这个档案，这个呢是一个 FigGen， 就是 Figma 的另外一种设计档案之外的另外一个档案，它是一个就是白板写作档案。那就大家会根据自己的情况可以去贴到相对应的位置上面，所以你在你的 Figma 档案直接按 Ctrl C， 然后直接按 Ctrl V 就可以贴到这份档案里面来了。所以我这边做了两个象限，就是你第一个东西是你的所在地区，你是北部的、南部的，或是你的横轴 S 轴就会是你的设计领域，是非设计的或是设计的，那就可以直接贴到相对应的位置里面来。所以譬如说我在南部也是我专业领域设计，我就会贴在最右下角的地方，就看到了在这里。所以这边的话你是按 Ctrl V， 你是可以直接贴上来你的完整的一个设计稿出来的，所以你就可以贴到这边来。我们晚上的时候会在这份档案里面去看。但是好像是不是还有海外的人，对，海外的朋友可能要再多开一个区块给你们，我等下再去做新增。好，我们晚上的时候会再开这份档案，然后会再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份 FigGen 的这个档案，会它会我们在操作上面会有哪一些的功能。好，对，这是第一点。就是完成你自己的档案，贴到 FigGen 档案，然后把你的这份档案的 link 贴到试算表里面。那第二个呢，就是在公开平台去看看你要不要做，就是公开平台可以去分享你的成果，就是我们在前面这个地方，看你要在 Facebook 去公开，然后或者是你在 Instagram 去做Instagram 的这个 Stories 去进行 share 也是可以的。那你可以在上面加上一些连结，也都是没问题的。对啊，比如加上一些心得。也都是 OK 的。好，那下面这边就是，然后你上传完了之后，你就可以去截图你的这些 link， 就是你截图你分享的这个画面，然后传到 Discord， 然后还有一个指定的一个讨论串。我们在前面的，我们在稍早的时候就已经有发布出来，所以大家可以再去搜寻一下。然后第三个呢，就是填这个体验营的问卷，然后问卷的连接我在档案里面也有附，然后我们在 Discord 里面也有附，所以大家也可以就是可以去点开来去做填写。那最后呢，就是去来参加我们的分享会。那分享会的话是晚上9点到10点，那参加分享会然后并报到成功的话，就一样也会有一张抽奖券，然后但是报到的时候应该会是在最前面的时候，所以大家要尽量是准时进来，然后准时报到，我们才可以就是最完整的去把大家的这个抽奖券的张数可以去做一个统计，因为我们是在最后面的是分享会的最后会去直接抽出来我们的这个抽奖，所以就大家要尽量准时进来，然后尽量准时的去做填写。好，那就大概就讲到这里。好，那就给大家还有一点点时间给大家问一下问题好了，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因为后面讲的比较快了一点点，就大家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稍微问一下。
我应该不会开 Figma 的课，就是这份讲义就我之后应该会，我等一下可能可以稍微整理一下，然后把今天上课讲义的这个档案 share 给大家，虽然大家就是不会，就是给大家就是观看检视的这个权限这样，大家可以稍微复习一下今天的这个内容。下问题，Reason 里面的档案可以保留多少个，跟保留多久？这个我还没有特别去测试过。但是你自己 Reason 的意思就是你开过最近开过的档案，所以其实也不太确定它，最近的档案可以开到什么时候？这个不太确定。哦，教学的备份档案，我可以等一下稍微把一些东西回复成我还没有修改过的样子，然后可以再 share 给大家看一下。画好的图形，是否可以将画好图形用什么方式？前端套程是让图形变动态，我看不太懂这个问题是什么，可以再描述的清楚一点点。Figma 档案都是放在云端的，没错。但如果说你想要下载下来的话，其实基本上也可以。就你可以从 File 这边有一个 Save as 点 Fig，那这边的话就会存成本机的一个档案。不同的 project 可以共用 components 吗？我刚才没有提到过啊，就是你要用就是这个 library 资料库的这个功能，它才有办法用不同档案去共用同一个 components。Plugin 列表只能看到自己装的三个，可以从哪里看到自己安装的所有自己安装的 Plugin？我看不太懂这句话的意思。你不是只装了三个，所以只看到三个，不就是全部都看到了吗？世界的头像如何替换？您说在练习档案里面吗？你先选取到，你按着 Command 或 Control 选取到。当你出现的 Fill 这边出现的是 Image 这边的时候，那你是从这边去选择一张图片去抽换，第一种。第二种是你直接复制一张图片，然后直接贴上 Command Option C 加 Command Option V 直接贴上，这也是 OK。所以就看你要用哪一种，就都可以，或者你直接把图片丢进来，其实应该也是可以的。所有的连接全部都在 Discord 咯，所以就可以去稍微看一下。
发问尽量放在 Discord 上面，这样比较不会乱掉。画好图形可以转成 SVG 格式，可以啊。你在绘出的时候选择的是 SVG 的绘出方式的话，其实就可以，就从 Export 然后去选择 SVG，那就可以绘出成 SVG 了。如果不同专案 A 跟 B 的子页面共用的 components 不同，也没有付费的 library 方式，如何做 components 分类整理？就很难做 components 分类整理，就你就每一个档案都要特别的去进行调整，所以才说免费版可以做到这些事情没错，但是如果说你真的要去进行比较大型的专案的管理，或者你真的要比较方便的去进行这些components 的这些管理跟应用套用的话，还是要用付费版本会比较好。FBIG 分享的是不同图片吗？诶，对，是不同图片，没错。你可以自己选一个你想要分享的图片分享就好了。对，也没有强迫大家一定要分享在哪个地方上面，然后或者是你想要分享在你想要写一篇部落格文章的心得来做分享也是 OK 的，就也没有特别硬性说你只能在 Facebook 或是 Instagram 上面进行分享，就你只要有在社群平台上面进行分享，其实都是可以的。这边就有进行标注，就是 Facebook 是左边那张，Instagram 是右边那一张。指定类型某个物件在 Figma 里面还没办法做到这样的事情。你的意思就是会变成是指定以哪个物件为基准去进行对齐的调控嘛？就是在 Figma 里面还没有办法这样子对齐。还有什么问题吗？贴到象限图的档案，在练习档案里面的这个连接就可以连接得到了。如果做专案，是不是用免费版就足够了？以功能性上面来讲的话，的确就够了。但是，就像前面讲的，就是如果说你都是 case by case 的这种专案的话，可能就还 OK。但是如果说你真的要需要去做一些比较多的，你是 in house 的一些的工作的话，你可能再去需要去管理你们公司，可能是做同一个产品，或是他需要去做物件的更新或管理的话，那其实还是要用。付费版本的会是一个比较好的做法。好，还有什么问题吗？Prototype 可以展示 RWD 吗？可以，可应该说，通常不会在 Prototype 里面展示，但就会变成是说，你可以在档案里面，就是在设计档案里面，可以去进行 RWD 的一个类似展示的一个效果，但那个就会有点复杂，那会应用到。两个 plugins 来去做合体套用的一个方式，那其实蛮那个动那个那个功能蛮进阶的，
但就是里面甚至连就是 breakpoint 它都可以去做到，就是真的有点复杂那个功能，但是是可以做到，但它不是在 prototype 里面，你可以直接在档案里面进行操控。Figma 付费版可以加上统编，台湾有代理商的样子，我有看到别人有在代理商卖，所以可以找一下，是可以打统编的。Prototype 目前没有办法绘出影片，你比如只你应该只现在现阶段只能就直接进行目录影。我们这边很多东西都是进行手工的验证，对，所以大家可以就是尽量可以，等一下就可以开始做，在刚学完了之后，可以赶快开始做一做。我们助教验证、人工验证时间就会花蛮多的。好，那应该差不多，大家问题就差不多。如果后续还有一些其他问题的话，就可以再Discord 里面来进行发问。那今天的体验营的上半场，就 Figma 的介绍的部分就差不多介绍到这边。然后我等一下会把简报稍微整理一下下之后，然后再把 link share 给大家，大家可以直接看简报，稍微复习一下，那就可以让大家就先让大家先把时间，就是让大家可以先稍微去做你们的这一张个人的自介小卡。好，记得哦，就是做完了之后，就后续的这些事情，就是要贴到哪边啊，贴到试算表啊，贴到 FigGen 档案啊，去做 share 啊，去填问卷等等的这些东西啊，就大家可以就是要记得把这些任务给完成。这些资讯在 Discord 里面全部都还有再去提醒过一次，所以如果说你忘记的话，就在 Discord 里面可以再去搜寻一下相关的这个档案来看一下。好。那上半场的体验营就差不多介绍到这边，那我们就先把时间留给大家去做你们的自介小卡咯。